前两天捡了些纸来这里卖一下废品，看看卖了多少钱。其实没有多少，看人家的这些废品收购比我们上班的还要有钱。你自己拆个，你拆个。我们有在公司里面有这些包裹，然后剩的箱子就拿来这里卖，一次卖10多20块钱。我们每次都是来这里卖，这里的价钱给的还可以。这个有几斤？几斤？14斤6两，多少钱？24块吧。24块8。4块8找人，那人是平均的没？这些卖的24块。这些是我们在公司里面捡的废品，今天跟我同事拿来卖，这些卖的24块钱，够买菜了。